90后情侣双双被职场淘汰，回村流浪，地推都在发些什么疯？不敢睁开眼，希望是我的幻觉。早上好呀，大家！现在的太阳已经毒到早上6点就要中暑的程度。这两个天天躲太阳的大蟑螂，苦日子终于是要熬到头了。最近一直在网上看一个空调，我说我们这个20平方的房间可以用899的降温吗？买了，有总比没有好。担心空调太大，我们还专门开了4轮去啦。观察了一圈，街上竟然没有一个人用窗机，奇猛了！我们还是第一个冲到快递店的。结果空调还没有一个大冬瓜重。899已经给我们省很多人民币了，今天早餐一定不能亏待自己。是时候揭开我们空调的神秘面纱了。你个啥子？空调里面有那些东西都有，但是很小。大脑的2、3个。它不得是微波炉。啥子个？空调。很简单。最近是真的热到爆，一大早起来脸上就暗黄了一圈。我找到了一个快速变好气色的办法，就是这个花西子气垫，它的粉就是很细腻的那种，在脸上薄薄的上一层，随便拍毛孔都能遮得住，又不会觉得很厚重，就像天生好气色一样，越到后面和皮肤扒得越融合。这个放窗机的位置必须要用窗帘来挡外面的热气，就是这个窗帘吧，从修房子以来从来没有洗过，一抖就开始掉泥巴。为了家里的空气质量，还是洗一下吧。人走懒的，我们绝不努力，这次依然走水域。这里的水看起来并不是很清澈，但是其实对窗帘还是绰绰有余的。趁泡窗帘的时间，管家把自己也泡进去了。我大姨妈来了，这样晒晒肚子一点也不觉得热。虽然我们马上可以吹新的空调，不过我们还是会想念这个纯野生空调的。随便刷刷就展现的毫不费力。洗了窗帘流了很多汗，底妆也保湿得很好。这么热的天气不得了，窗帘2个小时就干了。不过管家安个窗帘和空调，衣服就打湿了2件。仔细想想，时代的红利也是被我们吃上了，几百块就能买个空调，还省了安装费。这种小窗机空调想怎么装就怎么装，不敢想象开了空调有多凉快。现在是室温34.8，他们点儿都不凉快啊！不至于吧？点儿都不凉快。怕掉了智商税，赶紧测测出口温度。这不是很凉快耶，感觉像是那种风扇一样。等了足足10分钟才开始用冷气。冷了，那个是真的冷了。刚才说太大声了，越到后面越凉快，现在真的太凉快了。就我和管家这种庆祝型人格，不是在庆祝，就是在庆祝的路上。今晚搞个自助大排档，那就感受一下在家吃自助烤串的快乐吧。想吃什么随便窜，把烤串插在土豆片是什么神仙吃法呀？肉串滋啦滋啦疯狂流口水。啥子烧烤肉啊？好吃，像在吃地摊儿。一口烤串，一口大西瓜，这顿对自己好的真的有点太过分了。